睡的。早不早得朕说了算，我说早就早，我说晚就晚，这回没人管咱们了，睡吧。皇上，难道还有人管你呀？怎么没有啊？那个刘罗锅不就是经常给朕找麻烦吗？一会儿圣祖训示，一会儿大清利率，什么社稷江山呢、什么世道民心呢、真是讨厌死了，这回好了，爱妃。为什么？朕把他赶回老家去了。爱妃呀，时间还早呢，来，睡吧。这是谁家长这么多箱子、啊？刘长，还有刘箱子，是啊，各回老家了。哎呀，刘大人，刘大人不是清官吗？就是啊，这年月哪有什么清官啊？啊！哎呀，快点快，跟上，跟上，跟上，哎，跟上啊！哎嘿嘿，哎，跟上，跟上，跟上，哎，一个挨一个啊！哎嘿嘿，哎呀，哎，走，快走，哎，快点，哎，哎呀，还没完呢，真不是。哎，哎，两位老哥，哎呦，兄弟，哎，你们这是干嘛呢？我们家老爷啊被罢了官，回老家呀，打二十只箱子装点细软。哎，什么细软呀？别听他胡说八道，我们家老爷为官清正，两袖清风的，哪有什么细软呢？哦，对对对对，不过国家值万贯，总有些东西带回去吧。哎，对对对，哎哎，那好，我们先走了。还有事儿啊？哎，改日见。对，哎，改日见，改日见，改日见，再见。哎，改日到府上拜访二位啊！哎。何大人，请您赏脸。这是祖传的一对鼻烟壶。据家父说，这还是当年暹罗国进贡的礼品呢。啊，对，对，大人，大人，这两只猫眼儿乃是印度王子的帽冠上的真正宝物啊，在太阳底下会变七色，发七色光啊。
好了，也难得你跑了一趟又一趟的。陕西太原府还有个缺儿，谢大人栽培。不过山西太原地方偏僻，嫌弃了不是？不敢，不敢。下官怎敢挑肥拣瘦啊？这是下官祖籍江南。你要是祖籍北京，我还给你弄个皇上做，是不是？下官知罪。不识抬举。下官知罪。行了，那你明天你怎么还在这儿啊？大人刚才说明天，明天，明天到吏部领牌去吧。谢大人栽培，小的终生不忘提携之恩。谢大人，送客。老爷拉屎也不得清闲，就是，你说咱为大清国都操劳到什么份上？老爷，安徽一位县令要求见您。什么狗屁芝麻官也要来见我，不见。是老爷，以后凡是这种七品县令，给多少银子我也不见。老爷，我不缺他那几两银子花。是老爷，我这就去告诉他。去吧。你说大清国的官成千上万，个个都想来见我，我见得过来吗？想把我累死。轻点轻点轻点，是锤人呢还是敲木头？是老爷，我轻点。老爷，我跟你说，我跟你说过多少次了，以后说话声音不要这样大，先把我吓死。哎呀，怎么跟拍孩子睡觉似的？注意点。老爷，还是您猜得透啊，刘府上新打了20只大木箱，是准备装金银细软的。确实确实，我亲眼见的，亲耳听的，是刘府上张成不小心说走了嘴儿。好好好，果然不出我之所料啊，什么清廉，什么刚正，全是屁话。3年清知府还10万雪花银呢，
何况他是个一品宰相，这回我看他还有什么可说的。你这是看清楚了？我看清楚了，二十只大木箱我都看清楚了，不过箱子里装的是什么，小的今天晚上到刘府家去看个究竟。一定要看清楚，刘府的管家张成也和小的是半个同乡的。太好了，这回要实实在在的把他堵在窝里，治他个贪赃枉法之罪。刘罗锅，刘罗锅，你想回家过清闲日子，你想得倒美呀、啊！我一两银子也让你带不出北京城。老爷，那小的今天晚上就到刘府去走一趟。回来，你说什么刘府？他刘罗锅现在是个臭百姓，什么刘府刘府的？哦，是是是，老爷，那今天晚上我到他们刘家大院走一趟。要多长几个心眼儿。是是啊，去吧。绕城转了一圈，是转了一圈，闹得人人皆知，城里人呐都嚷嚷透了。反正看见的人都知道，老爷新打了二十只大箱子，要装细软回家了。何府的孙武一直跟着我们两个人，我诚心说走了嘴，我故意装作很生气的样子训了他几句。那个孙武他都听见了，听见了。嗨，老爷看见说的，我们俩这出戏就是演给傻子看的。傻子要是不看呢，我们俩成傻子了不是？不不不不不，你们不能把他们当傻子。这个戏要是演得不够，鱼不上钩；这个戏要是演得过了，那就把自己砸了。这戏要不温不火，恰到好处才行。老爷说的是。老爷，下不棋怎么办？老爷，何府的孙武来了，提着点心说是要会会张成。知道了，这不送戏上门来了，过来。明白了，明白了。哎，要不温不火，恰到好处才行。您放心，走。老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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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老爷。哎，你这是怎么了？赶快请起，有话慢慢说，快快请起。老爷，这回您回老家山东，得带着我们哥几个呀。对，得带着我们呀。哎呀，带着我们。山东不如京城繁华，各位的家小又都接来了，你们还是留在京城吧。哎，老爷，老太爷那辈子我们就跟着，这是不是您嫌弃我们了？就是啊。哎呀，哥几个，这是怎么说？这是怎么说呀？老爷，老爷，请，好好好好，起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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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回老家，既然你们要跟着我走，我就带着你们去。哎呀，起来起来起来，我还是那句话，只要有我一口饭吃，我绝对少不了老哥几个的。哎呀，喝。哎，兄弟，喝着喝着。哎。兄弟，来，这可是宫里的好酒。嗯，难得看看哥哥。嗯，来，喝着喝着，走。嗯，孙老弟啊，你够意思，都这时候了，你还瞧你哥来？好，好。俗话说的对呀，啊，患难知知己。你，好人？哪里哪里。嗯。你我虽然各事其主，嗯，可都在京城里共事，嗯，又是半个同乡。这次你离京回乡，我不该来送送啊？啥时候动身呢？兄弟，你这就算送我了啊？什么时候动身？我不能告诉你。我们老爷说了。不能告诉任何人。你还把兄弟我当外人？不能，不能。兄弟，我跟你说了，你可不能跟第二个人说。信不过我？
后天子时一过就动身。嗯哼，半夜动身？哎呀，没心少肺。哥哥，你这话说的我心里越来越糊涂了。哎呀，我说你听着，那20只大木箱子装的是金银财宝，白天动身那不着眼呐，这点事儿你都不懂。哦，我懂，我懂了。哎，喝。哎，兄弟，哎，我跟你说的事儿你可不能跟第二个人说，你要是说了你是王八。哎，你放心。来来，兄弟，干干。哎，兄弟，你慢慢喝着，我得眯瞪一会儿。刚喝了2斤酒，有点上头，兄弟，我不客气了啊。大哥，大哥。一粥一饭，当思来之不易。锄禾日当午，汗滴禾下土。谁知盘中餐，粒粒皆辛苦。老爷用膳。什么掉了？老爷，一颗樱桃。把它捡起来。是，老爷。吃了它。是。
老爷，这回我看的可是真真的，一点儿也不会错，全是这么大，这么大的金砖，全都装在箱子里去了。你看清楚了，老爷，一点儿也不会错。你真的没有看走眼，老爷，要是错了，您就把我这个。好。跳就你，哎，跳跳跳跳跳跳跳一个给朕看看，哎，跳一个给皇上看看，跳跳跳啊！你看，哎，好，好，好，嗯，好，哎，再跳回来，皇上，你看，好，哎呀，好。乖乖乖，赏赏赏啊！哎啊，再来一个，再来一个，来来来来来，哎，对对，好，哎，跳过来啊，跳，跳，快跳啊！哎哎，让他跳，哎，胡哨，让他跳，扎，哎，跳啊，跳啊，啊是啊，跳啊，快跳啊！哎呀，你看，快跳，跳，哎。啊，跳了，朕有赏。哎哎，皇上，哎，看奴才的啊！对对对，来来来，看你的。跳，跳，哎，嗯，看我的，跳好。何爱卿啊，有你的，这没什么话的，人同狗性，狗同人性，难不难？跳啊！哎，对，跳，对，就像何爱卿那样跳。哎，对，对，对，好。刘墉他带了20多枚金戒，真的，真的。奴才看得真真切切，这么大一块一块的，装了满满20只大木箱子。没错，没错，确实，确实啊，皇上，这几天奴才明察暗访，早把他的一举一动摸得清清楚楚。皇上，这回要再出什么错，您就把奴才这样了。好，你把他连人带物都给我带来，你看朕怎么收拾他。这。
回大人来了。站住！干什么呢？停下停下，过关检查。后边站住！停下来。听见没有？后边别走了，停下停下，快点站住！停下。请问查的什么，验的什么？以往走到这儿怎么没这个规矩呀？哦，何大人呐，奉皇上旨意过关查验，你还要问一个为什么吗？不知何大人在此，失礼了。刘墉戴罪还乡，还请何大人放行。还乡？还乡挑个什么时辰不好？为什么深更半夜悄悄出城？怕是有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吧？这个刘墉深夜出城没有别的意思，只是想图个安稳平静而已啊。安稳平静？是。好好，今天我就给你一个安稳平静。开箱查验。干。干。你兄弟，这叫各为其主。哎，你拿来。何大人，这箱子里并没有装别的什么东西，仅只是随身物品。究竟是什么，看了我就清楚了。嗯，老爷您去看。打开。什么？刚才说了，仅只是随身物品而已呀。好，好，好，我等的就是你这个随身携带之物。来人，找！连人带物一起押走。是啊，您说是怎么回事？这。这皇上，这边皇上，皇上，二十只箱子全在这儿了。这乾清宫里摆了这么多只箱子，这还是头一回。今儿个我要让大家跟我一起长长见识，认识个人。这个人他一贯自称清正廉明，嫉恶如仇啊，可到底怎么样啊？到底怎么样？和珅，奴才在。人带来了吗？早在殿外候着呢。带刘墉。带刘墉。您好，哎，老几位好，九王好，八王也好。刘墉拜见皇上。
皇上，我知道您再也不想见到我，我也不想惹皇上您生气，我本想早早离开京城赶回山东老家，而和珅和大人非要把我押到宫里来面见皇上，我实在是没有办法，请皇上恕刘墉不公之罪。刘墉，你知道为什么把你带到这儿来吗？不知道。不知道？不知道。好，和珅。奴才在。你说说。依奴才看还是不说的好。嗯，刘墉虽已戴罪离京，但与奴才同僚多年，给他留点面子吧。说。这皇上既然让奴才说，那我就说说。事情发生在昨天夜里，子时刚过，夜静更深，鸡犬无声，戴罪离京返乡之人刘墉带着20只大木箱子妄图悄悄越关出城。刘墉作为戴罪返乡之人，放着青天大道不走，偏偏要半夜闯关出城，这行迹十分可疑吧。啊，皇上，奴才职责所在，不能不前去盘查呀。等到了城关，打开所有的箱子一看，令人惊诧不已，匪夷所思。20只大木箱子里面装的全是黄金呐、啊！黄金！这么多黄金，从何而来？还不得当着皇上和诸位大臣的面说个清楚？道个明白。刘墉，和珅他说的对吗？皇上，既然和大人亲自查验过目，我就没什么说的了。好，痛快。不过还是让大家见识见识如此的清官吧。把箱子打开。走。这都是金砖，啊！各位看到了吧？嗯，真是金的。看，哎呀，再看，哎呀！全都是吧，看清楚了。是是是。哎哎哎呦，真沉呢这。嘿，好，这是大银子。很好，说说这个做大人的眼睛。这是真的，真的金子呀。真的是。他哪来那么多钱你说啊。哎呀，这个。刘王爷您看。皇上，我这20箱金子并非为自己所用，而是想趁此还乡之机，遇到前往安徽，把金子全部捐赠给江淮灾区救民与水火。一派胡言呐。刘墉，朕问你，这么多的黄金，你究竟从何而来？哎，这才是正话。皇上再问你，这么多金子从哪儿弄来的？难道是你的俸禄？各位同僚，各位大人，他就是当了200年的宰相，也挣不了这么多金子吧。刘墉，从实招来。回皇上，我这20箱子黄金乃先父所遗，不过先父有言在先，这笔黄金只能用于民生善举，不得私用。今年江淮两岸灾祸连连，民不聊生，我想借这个机会全数散发，以还先父之冤。纯属一派胡言，先父所遗，谁能作证？先父在铸这批金子的时候，每块金子上都打上了4个字。什么字？救民扬善。
何大人可以逐个的检查，如果不是，臣不对，我已是草民，愿把这批黄金全部充公。皇上，这上面一个字都没有啊，根本就没有字啊。大胆刘墉，在下你还能说什么？皇上您说什么？说什么？说你说的那四个字在哪儿呢？哎，就在金砖背面左下边的一行小字，康熙35年制，如果没有甘愿受罚。没有啊，皇上，上面什么字都没有啊。和珅，你拿给他看，你让他找，要是找不出来，哼，刘墉，你自己拿去看看。这不对呀，皇上，这不对呀。是不对，够了，刘墉，你来人啊！刘老兄，告别了，慢着。皇上您看，这不是我们刘家的金砖呐。老泰山您看，这是泥做的砖头，泥做里边还加了一块铅疙瘩。皇上您看，您看这分量倒是差不多，您看，皇上您看，何大人好着呢。您看您看，哎，就这个，这些连铅疙瘩都不舍得装了。皇上明鉴。和珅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何大人，您醒醒，皇上问您呢。是啊，这是怎么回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这，刘墉，你说这是怎么回事？朕问你呢。问我？啊，皇上问我。皇上，是啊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这金砖怎么就变成砖头了？这是，刘墉，你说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何大人，我问您呢，我那20箱金子怎么就变成砖头了呢？我那20箱金子哪儿去了？何大人。